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于谦，又到了咱们聊天的时候了啊。每天晚上出去吃饭，我发现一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每天我们点这菜呀，大部分都有这么一道菜，就是鸡肉。这我挺奇怪，我就琢磨了琢磨，哪个城市都有自己做的好吃的这么几道鸡肉的菜，尤其到四川，辣子鸡呀、什么烧鸡公啊，各种各样的。后来我一琢磨，也确实是，这个鸡呀，在中国的这个人的饮食结构里边，好像占了一个很大的比例。中国人都爱吃鸡。中国有这么句话吗？鸡鸭鱼肉嘛，说今天改善生活，吃点好的，吃什么呀？能吃什么呀？无非就是鸡鸭鱼肉呗。尤其是内陆城市，它不像沿海。沿海你说靠山吃山啊，靠水吃水，靠海吃海。那么沿海城市可能以这个海鲜居多。内陆城市它就没有了。尤其是以前运输也不方便啊，你说海鲜运到内陆就坏了，就变质了，臭了。所以内陆呢，还是以鸡鸭鱼肉为主。一说吃好的，无非就是鸡鸭鱼肉。你就通过这么句俗语你就看出来了。你要想吃好的，在中国人心目当中，这鸡占的是头一位。你第一个就是鸡，后边是鸭，然后是鱼，然后才是肉。所以说中国人爱吃鸡，不单爱吃鸡，也特别喜欢鸡。为什么呢？吉利呀，鸡字同那个吉字谐音呢。这中国人老是这种习惯，对，找这谐音，大吉大吉啊，就取这谐音。你要说文人就更喜欢了，说这鸡呀有5大品德，而且这品德还特别高尚，叫文武勇仁信。这要这么一说，这就太高了，给这个鸡呀品格上升到一定的程度了。手戴冠，脑袋上有冠子，文也。手戴冠怎么就文了？你瞧，戴着冠子就戴着帽子，以前当官的才戴着帽子呢嘛，对吧？手戴冠，文也。足搏具，就脚上带着打架的这个武器，足搏具，武也。敌敢斗，勇也。斗鸡吗？鸡呢您见过吧？那打起架来啊，专门有斗鸡的那一打起架来厉害极了。有时候网上您看看有那小视频，那个不单是2个鸡能打架，那鸡和狗和猪和人，恨不得那打架也都厉害着呢所以叫敌敢斗，勇也。见食相呼，仁也。你像一喂鸡是吧？甭管在哪儿跑着，在哪儿散养着放着和离多老远，只要你说咕咕咕咕咕，往地下一撒食，这鸡互相叫着就都呼噜呼噜呼噜就奔这儿来。见着食能够叫同伴，这叫见食相呼，仁也。守夜不失，信也。每天晚上守夜呀，早晨得打鸣一天都不落，守夜不失，信也。您瞧瞧，这叫文武勇仁信，5大品格都给鸡冠上了。您就说这文人对这鸡这个有多崇拜，从喜欢到信仰，从信仰到崇拜，从崇拜一直就到杀了吃了。这怎么杀了吃了是？你甭管多崇拜，到最后也是吃。中国人爱吃，尤其是爱吃鸡。眼巴前最有名的那晚清的那个名官叫四川总督丁宝桢呐，这发明那宫保鸡丁的那个。丁宝桢发明的怎么叫宫保鸡丁呢？实际上它叫宫，皇宫的宫，保就是保卫的保，宫保鸡丁。有的那饭馆呢，给念谐音了，念错了或者写错了，老写成宫爆鸡丁就爆炸的爆，宫爆鸡丁，实际上不对，那叫宫保鸡丁。我还查了查资料，实际上这个宫保是这个丁宝桢的官衔人家他叫丁宝桢嘛，称他官衔叫丁公保，所以他发明的这个炒的鸡丁这方法就叫宫保鸡丁。这宫保说的是他的官衔，实际上他发明这宫保鸡丁还确实是好吃。但是呢，你说现在把它归到哪个菜系里边呢？很多人都以为说它是川菜，
川菜饭馆里边做宫保鸡丁也多。但是呢，你要说按照这个菜的口味来讲啊，它应该是有鲁菜、有川菜、有粤菜，有这么3种菜的口味合而为一才出来的这么个宫保鸡丁。后来呢，就是因为美国呀大量的招华工，那时候华工呢大部分呢都是广东人，绝大多数都是广东人，他沿海嘛，坐船就到美国去修铁路，招华工。那时候，由这些华工们带到国外去的。由于广东人呢好吃甜口，所以呢他们在做这个宫保鸡丁的时候呢，刻意的多放了点糖。这下迎合了外国人的口味了。他们把宫保鸡丁带到国外去，外国人喜欢吃甜的呀，一吃这宫保鸡丁，呵，高兴，爱吃。从此以后，这宫保鸡丁就在全世界范围内就都普遍的受欢迎，外国人也喜欢吃。你这那个远了不说，就2017年，美国特朗普访问亚洲5国的时候，走到日本，到了日本也没吃日本当地的什么特色，吃的美国的自制的什么热狗汉堡汉堡包就这类的东西。扭脸到韩国也连泡菜都没尝，就吃的这个美国的甜口的那个玉米糊糊，实际上就是加了点糖的那个恩西玛，对，就吃的是那个，就咱们所谓中国说的棒子面粥，加点糖或者加点奶油，就吃的那个。唯独到了中国，在国宴上专门点的宫保鸡丁。这外国人他可能也对中国这个餐饮文化也不太熟悉，但是呢他就知道宫保鸡丁，点一个宫保鸡丁他就认为我吃中餐了。你看我对中餐了解吧，我还知道你们中国有一宫保鸡丁呢，对，假充内行。所以说您看现在英剧美剧里边只要牵扯到中餐都点一宫保鸡丁，甭管是生活当中还是戏里，您常看这个英剧美剧的您就知道，那戏里边宫保鸡丁出现的概率非常非常多。所以说现在不管是中国人外国人都喜欢吃这鸡。实际上鸡有很多种吃法远了不说那个上了菜系的进入菜谱的那咱就不说了，咱就说平常老百姓吃的这个。有网友给总结了中国有4大名鸡那叫道口烧鸡、德州扒鸡、沟帮子熏鸡、福里吉烧鸡。这都是整只的不是烤的就是熏的、扒的、酱的，反正就这么几种做法。确实是好吃。我有印象，从小时候我就留下一个很深的印象。那时候小时候学相声，进学员班学了大概1年2年的时候，快毕业了，就跟团里的老师们就到全国各地开始实习演出，跟老师们就一块儿上外地。那年代条件也差，都坐的是那个硬座的绿皮火车坐到火车上，这白天夜里咣当咣当的，也不得睡不得吃，怎么办呢？上火呀，什么也吃不下呀，就自己家带的咸菜带的烧饼加牛肉，就这类的东西，弄点香肠小肚加在里头，就是咸菜，算嘴里有点味儿还能吃。尤其往北走，一进山东，不单到德州，就开始火车一进站，甭管哪站，站台上就有那推着小车的。那时候呢站台都不大管理也不严，都是私人的推着一小车，里边是那个德州扒鸡。就看见那个就非得买一只吃。没有现在什么真空包装食品卫生法呀，这都没有，就是老乡自己在家做的，但是真好吃。每次到哪站下来买1只买2只的，几个老师几个同学坐在一块儿，老师们弄点小酒一喝，撕着鸡一吃，那是口味相当好。我有时候开车去山东那一带，只要一进山东地界，现在的那个高速公路的服务区都有这么一个小亭子，那是德州扒鸡的专卖店。到那儿去，什么样的鸡都有，各种包装的都有。但是呢，我一定得买他那个，老话说那叫马粪纸土黄色的那个包着的那个是他每天早晨定量做完了发到各个点，那是鲜的。有时候买还热乎的呢，就一定要买他那个刚出锅的。你看那真空包装好的能存个半个月，那味道就比那差多了。
到现在我也有这习惯，走到哪儿这都得买一只，味道确实是好。我自己还有一种做鸡的方法，我喜欢吃白斩鸡。我这白斩鸡跟别人做的还不一样啊！你说白斩鸡就拿白水煮，那还有什么不一样？您瞧，三合油不一样。那白斩鸡做完了，你也不能撕着吃，那一点咸淡味都没有，对吗？您得自己做调料。一般怎么叫说三合油，对吧？那就是酱油、醋、香油，那不就叫三合油吗？我这不一样，我这就复杂的多。哎，我这酱油、醋、香油、葱、姜、蒜、糖、味精，整个都搅和在一块儿，还得泡个大概3-5分钟，等它调料的味儿都出在那汤里头，这想着就好吃。然后把那个鸡呀，给它都拾掇好了，搁到锅里边，倒上水，让那水没了那个鸡，能够煮啊。里边就搁葱、姜、大料，剩下什么也不搁，把它煮的都熟的、透的啊，都离了骨了，出来以后撕着蘸这调料吃。我这么一说，您可以回家试试，非常非常好吃。这就我喜欢吃的，叫白斩鸡。说来说去，好多种做法呀，咱们大家伙都熟悉啊，包括《舌尖上中国》呀，包括现在市面上卖的各种菜谱的书啊，你看吧，哪本书里边都有鸡，不同的做法，哪道都挺好吃。但是我发现了一问题啊，所有的这东西都总结了，唯独有一样鸡的做法没有人总结，什么呢？新疆的大盘鸡。呵，这要吃货啊，我跟您说，我这一说大盘鸡，他当时口水就能下来，多好吃啊，怎么就没人写在菜谱里头呢？我不敢说别的啊，反正可能没去过新疆的朋友有一部分人，但是没吃过大盘鸡的人太少了，这确实是好吃。大盘鸡既然没人总结呢，咱们就聊一聊啊。其实大盘鸡在中国的餐饮文化里边啊，它算是年轻的。它的发展没有多长时间，它可能追溯也就是30来年前。它的起源有2个说法啊，一个说是它的发源地是新疆的柴窝铺，另一种说法呢说这大盘鸡的做法起源于沙湾。柴窝铺怎么回事呢？就是有这么个传说啊，就是说30多年前吧，新疆人啊都到柴窝铺去旅游。那时候呢，柴窝铺那刚搞起旅游开发来，四处还都是像现在咱们的这个农家乐的那么一种形式。有这么一个湖南人到那儿去了，看这地方不错，就想跟那儿定居。定居住了些日子呢，就觉得这个地方你瞧，现在发展旅游发展挺好，是吧？人也越来越多，这是个商机呀。咱们在这儿弄个小饭馆儿，说干就干，找了个地方就开了这么一个小饭馆儿。当时呢，他想卖的是上海口味的卤鸡。您想，这人也不知道是怎么想的，一湖南人到新疆去开饭馆，开了一个上海口味的卤鸡店，怎么说呢？这个能正宗得了吗？开了这么几个月，小半年的功夫，就觉得坚持不下去了。刚要散摊子，突然之间那个地方搞开发，修铁路。国道边上就开始就反复来大车呀，运材料啊，就进那个建筑工人呐，开始大兴土木施工。国道上一开始繁荣了，一开始有人流了，就吃饭的就多了，而且也都是外地人到那儿施工的，都是北方人，所以他们呢口味又不一样，带着北方口味过去的。所以呢，当地老板就发现说咱们呀改吧，上海这卤鸡咱不能卖了。他就把上海那个卤鸡的口味啊，和这个湖南这个炒鸡结合了一下，发明了这么一个新品种。这一下又有辣味儿，又有甜味儿，再加上当地的什么这个土豆啊什么的往里一掺和，一下火了。火了是火了，不够吃啊！人家上海菜那么一小盘儿一小碟儿，这个都是北方汉子，哪够吃啊？他们就要求换大盘儿。他们就把4份合在一块儿，用新疆风格的那个大搪瓷盘子盛这么一盘子，这个就是新疆大盘鸡的雏形，刚开始出来的这么个形，出来以后就特别受大伙儿欢迎。包括沙湾那块也是类似这么个故事，就是那块开发来了这么多人想吃这个，然后把这个鸡给它这么做。后来呢，由于它这个原料好啊，
甘肃的土豆，四川的辣椒，陕西的裤带面，然后那种鸡块先炒后炖，这还属于中原做法，集中了这么几个地区的做法，好的东西都给它搁在一块儿，您想那玩意儿能不好吃吗？再加上新疆的地方养鸡，咱们现在所谓叫溜达鸡，全是散养，那鸡这本身就不是吃饲料长大的，它满是刨食，吃虫子，吃草籽儿，那鸡出来多好吃啊！这么几种好东西配在一块儿，才形成了现在的大盘鸡。哎，我不知道这个吃过的朋友对它感觉怎么样啊？反正我是认为非常好吃。这个不管是它是起源于柴窝铺，还是起源于沙湾啊，那都是美食家分析的事儿，对吧？我作为这么个吃货啊，我觉得只要好吃，你管它起源于哪儿呢？